那哥，我怎么谢您呢？只要你跟哥好啊，慧宁，第一次见面啊，哥就被你征服了，魂儿都让你勾去了。求求你了，你就答应哥吧，我就把你包了得了呗。那好，那哥先脱吧。真的，我真先脱。好。女人为了帮心上人拿到银行贷款。 不惜带着30万和银行主任约在了洗脚城，然而就在主任兴奋的宽意时，女人却突然扛起了相机，对着他一顿拍：“哎，慧宁，你这是干什么？你这不要回你哥吗？”“那就看你表现了。”“快，莹啊，有人冲过去了！”“你回来！”主任被孙慧宁摆了一道。第二天只能不情不愿地把银行贷款带给了乔卫平。乔卫平听到钱到账的消息后，内心却十分痛苦，因为这钱的来路让他无法接受。慧宁。 我觉得我们这么做很恶心，为了贷款，居然要这么卑鄙的手段。不是我们，是他。乔卫平很不领孙慧宁的情，他说自己完全可以用合同通过正常的渠道去申请贷款，而不是用这么下作的手段把钱弄到手。但正当他说着合同的事，副厂长就跑来说：“合同黄了，客户突然取消了厂里的订单，说要招标，哪家机器好，他们用哪家，这可把乔卫平急坏了。” 带上厂里的技术骨干，就去参加招标。而去的路上，乔卫平心情也没那么紧张，因为他觉得红旗厂的机器便宜又好用，跟德国和日本产的效率一样，但是价格少了一倍，应该很容易中标。然而他们在参加招标会的时候，遇上了刚刚回国的老同学魏东晓，同时也是孙慧宁的前男友，而他自打见到了孙慧宁以后，就一直缠着他。哎，门要一直开着。有这个必要吗？有。那我要是不开呢？ 要么你出去，要么我出去。见魏东晓一直不放过孙慧宁，乔卫平担心他的安全，所以站在门口偷偷观望，一直到被魏东晓发现了，他才反应过来，并且上前劝告魏东晓不要再纠缠人家了。你想要人家的时候，你要人家；你想死人家的时候，你就甩人家。他当初跟我约会，完全是为了报复你。乔卫平经他这么一提醒，对孙慧宁又多了一份愧疚，再加上招标会上多亏了孙慧宁前后打听。 他的红旗厂最终中标，更是让乔卫平对孙慧宁有了道不完的谢，所以在回去的路上一直舍不得花钱的乔卫平，特意给孙慧宁订了一张卧铺票，好让他舒服一些。结果却在里面又碰见了魏东晓，急得他拿起行李就准备走。我跟乔卫平比就真的差那么多吗？我要真是狗屎都不如，我能大早上起来我才脱你衣服吗？我别说了，请你别说了。魏东晓见他不愿意搭理自己，只能带上东西站到过道上。 站了一整夜，而这个行为倒是悄悄打动了孙慧宁，以至于让他下了车回到厂里，还在想着魏东晓，想着自己这么多年都没有归宿，守着乔卫平值不值得。眼下又临近过年，他一个人也不知道该怎么过这个年。而乔卫平心里对他只有感激和逃避，满脑子都是自己的妻子和儿子，还有杜家那一大家子的人。眼下厂里有了订单和资金链，有了效益。 所以他打算把之前开出的老杜家的哥哥和姐姐全都再招回来上班，甚至还要给他开后门。结果二哥并不领情，说什么也不愿意回去。乔卫平只能放弃了，但他现在最希望的就是今年过年，杜秀丽和儿子能跟他回家，所以他去求了杜秀丽好几次，杜秀丽都没同意。爸，我都请了好几回了，人家不愿意啊。卫兵没做什么对不起你的事儿，你不应该这样对他，回家过年。啊。 我答应你。哎，好。杜秀丽终于肯回家了。乔卫平的单身生活总算结束了，而妻子亲手织起的一条围巾就让他乐得不行。但就在他沉浸在好不容易换回的团圆氛围中时，孙慧宁的一个电话就把乔卫平喊了出去。